我修车明码标价100万一单，对此别人非但不嫌贵，反而拿来一辆坦克让我修，修好了就是300万。看在钱的份上，你勉强答应下来。此刻你看着坦克，心中有1万头尼玛在打群架，离谱，几乎是空壳的坦克。我这里是维修厂，可不是翻新厂，这活我接不了，里面几乎是空的，这玩意儿你让我怎么维修？恩佐挤出谄媚的笑脸，上头给我下了死命令，这玩意儿1个月后要拉去参展的。我想来想去，只有你能帮我。以往的防务展上，基本都是模型，都是假的，但军方感觉这样不能宣传出大国重工的强大，所以这次决定上的真家伙，这种展览上曝光度是很大的，真家伙自然不是，所以就选中了这款作为龙国第1代自主研发的59坦克。59坦克非常有代表性，而且以现在的眼光来看，这玩意儿也不算先进，自然也不怕泄露机密。你翻了个白眼，行吧？恩佐顿时感激涕零，兄弟大恩不言谢，只要能跑，外表看上去拉风点就行了，最好导出一点唬人的东西来装装样子。你看了一眼坦克，引擎什么的，没问题吧？恩佐顿时拍着胸膛自信保证道：放心，引擎绝对没问题，根本就没有引擎。你闻言脸顿时就黑了，当即就要反悔，引擎都没有，要怎么维修啊？难不成要我自己搞个发动机？这铁皮家伙最起码好几吨重，普通的发动机根本带不动了。恩佐连忙说道：哪怕是引擎，这也是军方的东西，涉及机密，所以必须拆除啊！兄弟，我也是无奈，没办法。不过这方面罗兄你自己看着办就好，我不管你要用什么引擎，只要能带动这大家伙跑起来就好。那这里就先交给你了，我先撤了。跟佐说完逃一样的离开。你来到坦克上方，打开了盖子，往里一瞅，好家伙，真特么全空，中控台都被拆除得干干净净，离谱。跑起来是吧？维修好是吧？外表拉风一点是吧？好，我特么的满足你。你啐了一口唾沫，你骂骂咧咧的跳下坦克，穿上工作服，戴上白手套，用拖车将坦克拖进维修间。1天过去后，你发现了个问题，没材料。维修店里有很多材料，如果维修一般的东西还够用，可现在维修的是坦克。想到这里你就恼火，掏出手机就给恩佐打了个电话，我没材料了，我知道你有渠道，赶紧给我搞点。你一口气说了几10种材料。恩佐接通电话后差点跳起来，大哥，我只是让你翻新坦克，随便装个发动机，打个蜡，能跑起来就行了。你在搞什么飞机啊？军用级特种钢，你要这玩意儿干嘛？这玩意儿可是造航母甲板才用得上的呀。还有稀土，你不知道这玩意儿是咱国家的战略物资吗？还有你说的16种稀有金属，这些东西都是严格管制品。你听得想骂娘？我这里是维修厂，可不是翻新厂。既然接了这个活，自然要做到最好。你就告诉我材料能不能搞到手？恩佐深吸口气，说得很干脆，搞不到。你也非常干脆，搞不到的话，就找个时间过来把坦克拉走。这活我接不了，不给马吃草，还想让马跑，可能吗？让老子维修可以，好歹材料准备好了。听到你这么说，恩佐也着急了。好吧，材料的事情我来想办法。防务展上，到时候这辆坦克是要开起来，你不耐烦的道，材料尽快到，然后就挂了电话。恩佐坐在办公室里苦笑，虽然不知道你要这么多材料干啥，但对你他还是很信任的。上次他的3手小破车抛锚了，就是拉到你这里维修的，也不知道你给他装的什么动机。修好后一脚油门直接飙到了300码，当时就喜提12分套餐，驾照当时就被没收了。这次维修的是坦克，不至于出现上次那样的情况吧？毕竟可是好几10吨的大家伙。收回思绪，恩佐掏出手机给他老子打个电话，这些材料有些特殊，也只能找老爹帮忙了。几周过后，你的电话打来了，没预算了，赶紧打钱。恩佐想要哭死在厕所，大哥，这才几周的时间，你就问我要过3次钱了？这次的总预算足足300万，你他妈现在就花出去了250万。电话那头的你不爽了，老子劳财费神的维修坦克，让你打钱你都这么磨叽，是不是给不起钱？不给钱我现就停工，你找个时间让人把坦克拉回去吧。恩佐欲哭无泪，你深吸口气吼道，我最后说一遍，老子这里是维修厂，既然接了活，我就要负责到底，要只是抛光打蜡，那是对我的侮辱。恩佐突然升起一股佩服，他就欣赏你这股认真劲，剩下的钱我马上就打给你。恩佐刚说完你就挂了电话。维修厂，你坐在沙发上翘着2郎腿，在你跟前6个机械臂正在嘎嘎赶工，眼前的59坦克已经彻底改头换面，全身的配件几乎都是全新的。3天后，魔都机场，恩佐跟王科长等很多科员都在机场内紧张地等待着。这时天际突然出现一架民航飞机，飞机落地，云梯打开，2位老人率先走了出来。这2位都是相关领域的权威，属于龙国国宝级的人物。在2人身后还有10多位穿着白大褂的年轻人，他们都是这2位的学生，也是龙国科技领域未来的继承人。黄老、吴老，好久不见！王科长爽朗的笑声响起，很快几人就上了车。18辆国宾摩托在前面开道，后方是几10辆特战突击车，场面非常壮观。魔都市中心的星级酒店4周都有特警戒备，酒店里黄老正在跟王科长对饮，恩佐则在一旁安静地看着。黄老突然道：这次听说国家要拉一辆95坦克来参展？没错。王科长点头，上面可能也想借机会培养年轻一代的爱国情怀，所以这次破天荒决定用真坦克。尽管只是几10年前的老坦克，但比起那些特战车之类的还是好太多了。而且坦克可是大家伙，只要摆在这里，压迫感实在太大。吴老突然道：我听说这辆坦克是从废品堆里拉出来，很多东西都拆掉。王科长点头，确实拆掉，毕竟这玩意儿机密太多了。吴老轻声道：那得做好准备，别的不说，防务展上至少要让这坦克动起来，都拆掉了没关系，能动起来就行。恩佐赶忙道：梁老放心，这辆坦克明天一定不会出问题。他胸口拍得砰砰响，2位闻言也都是点头。当天晚上你就跟恩佐打电话联系，表示坦克维修好了，然后又打了个搬家公司的电话，用半挂车把坦克拖到了防务展现场。之后你带着恩佐来到了坦克前，扯开黑布看看吧，验收验收。恩佐搂住你肩膀眨了眨眼睛，咱俩谁跟谁啊？我相信你，就不用验收了，一辆几10年前的破烂坦克也没啥好看的。你掏出手机打开了收款码，那就先把尾款结了吧。恩佐无语，咱们从高中开始就是好哥们，你难道还怕我赖账吗？你点头，确实有点怕。第2天防务展广场已经被前来参观的人群挤爆，现场各个方位都有摄像机无死角的全程直播，现场记者们的目光却都锁定在了黄老跟吴老身上。这次防务展的重点可不是这些模型，而是2位大佬。面对记者的提问，梁老也没多说，咱们国家的坦克发展史很艰辛，从最初的仿造到现在的自主创造，几代人的心血付出是不可缺少的。你们所有的问题就从我国最初研制的95坦克上开始讲的。梁老说完，王科长赶忙催促道：恩佐赶紧扯开黑布。恩佐点头
头走到坦克跟前，伸手就扯下了上面的黑布，但动作间他却在吐槽：不就是一款几10年前的老式坦克吗？怎么还要个黑布？搞得神神秘秘的，随意的把黑布扯起来扔到了一边。扭头望去，只见二老正愣愣的站在原地。不光是他们，就连身后那些负责拍摄的人员脸上的表情在这一刻似乎都跟着凝固。见此情形，恩佐心中不由得暗叫一声不好，坏了，该不会失手了吧？300万的预算要是一点变化都没有，那二老绝对会把自己劈死。此刻的恩佐已经不敢扭头去看身后的那辆坦克，似乎生怕看见破烂不堪的那幅画面。王科长颤颤巍巍的伸手指向恩佐身后的坦克，问道：“你去啥地方翻新的这辆坦克？”这句话落在恩佐的耳中，顿时被加上了质问的色彩。不行，这种时候要是自己把你给说出来，没准二老会气得找你追责。不管怎么说，他都得把兄弟给保住。这身军装脱了就脱了，绝对不能害了你。经过一番深思熟虑，恩佐果断选择了装疯卖傻。这真的是现在的人类科技可以达到的高度吗？黄老3步并作2步上前，整个人一个踉跄，还差点摔倒，努力的想要伸手触及坦克。啥情况？刚才已经做好被批评准备的恩佐，如今也傻眼了，缓缓扭头看去，只见身后正矗立着一辆庞然大物。原本老式坦克的外表已经被加上了一层军用特种钢，并且这钢材似乎被改良过一般，表面的光泽更甚，隐隐透露着些许杀气的寒光。破旧不堪，几乎已经快要散落的履带也焕然一新，宽度厚度更甚从前，弯曲的位置完全没有任何声音的感觉，像是制作履带的钢铁本身就有极好的延展性一般。原本的炮筒直径似乎被扩大了3倍有余，筒口周围还有类似于科幻电影之中激光发射炮一般的武器。恩佐有些难以置信地走上前去，伸手在铁壁上敲了敲，完全就没有任何的回声存在。怪不得他之前感觉这坦克好像变大了不少，就连重量也几乎增长了1倍。怪不得你之前要了那么多稀有的材料，原来是用在了这种地方。这效果正常人根本想都不敢想啊！那么多的装备，坦克能动得起来就有鬼。恩佐，你进去试试这辆坦克能不能正常发动。在吴老的催促之下，恩佐也是连忙打开舱盖钻了进去。就在恩佐进入的瞬间，似乎是有什么感应装置检测到他一般，舱内的灯光瞬间亮起，将周围的空间照得清清楚楚。不是这玩意是啥呀？恩佐以前可没少开坦克，可眼前的这一幕直接把他给看傻。原本无比精简的操控装置，此刻竟然变成了复杂无比的中控台，看起来已经跟战斗机有了一比。得亏恩佐以前多少了解过一下。在经过一番思考后，恩佐按动总电源按钮，将履带系统启动，缓缓推动着面前的操纵杆。在恩佐的控制之下，这辆庞然大物真的开始缓缓移动了起来。中控台前也在第一时间生成了一个类似于虚拟屏幕般的装置，整个装置直接将它给环绕了起来。坦克周围的所有状况都看得清清楚楚。我靠，这是什么高科技？这玩意的先进程度已经完全超出恩佐的认知范围了。至少就算现在把全球的顶尖科学家全部都给凝聚起来，也绝对难以在5年内研究出这样的设备。无论是虚拟投影还是这种程度的检测，难度都太大。展览坦克的场地很大，恩佐操控坦克慢慢开了一段后便又倒了回去。这里的人流量太多了，要是一不小心出了什么事故，到时候他10个脑袋都不够掉的。等到恩佐钻出来的时候，二老的脸上已经挂上了2道泪痕。黄老、吴老，你们没事吧？改装这坦克的人绝对是一个天大的人才，有他在，我们以后不必再去外地。恩佐站在一旁跟小鸡仔一般，吩咐下去，先把这些媒体还有学生全部都带到别的场馆去，赶紧把这辆坦克运出来，实际测试一下。半个小时后，一处秘密军事基地进入了1级戒备模式，操演场之上密密麻麻的站着数千名手持钢枪的士兵，他们一个个皆是表情庄严肃穆，似乎接下来要面对什么非常重要的事情。不多时，几辆军用吉普车驶来，吴老和黄老率先从车上走了下来，原本浑浊的双眼之中闪烁着一抹金光。很显然，军区的所有重要官员基本上都来了。恩佐也连忙跑步前进到二老面前，无比庄重地敬了一个军礼。吴老、黄老都准备好了。恩佐的父亲也站在黄老身后，眼见这小兔崽子在前面，心中当时出现了一种不好的预感，难不成是这小子惹了什么麻烦？去吧，顺便试验一下这些武器有没有用。恩佐大喊一声，是。看着恩佐跑向的那辆坦克，一众将领此刻也是一脸懵逼，这是咱们新研究出来的坦克吗？不能够吧，我从来都没有见过，而且上次拨经费的时候，新型坦克至少还得3年的时间，这材料我怎么感觉越看越眼熟吗？恩佐的父亲满脸问号，脑海之中突然想起来，之前恩佐拉去翻新的那辆坦克空壳，恩佐要的那些材料好像都在这辆坦克上了。与此同时，一阵轰隆声自不远处传来，一辆相较之下逊色不少的坦克缓缓开了过来。这是现在龙国最新的坦克型号，无论是行进速度、载人数量、装备武器各方面都是世界前列的水准。众人退到安全区后，黄老接过了身旁警务长递来的对讲机，目光凝视远处，缓缓开口道：“3、2、1，开炮！”话音落下，新型坦克的炮筒猛然一震，一道震耳欲聋的爆炸声响起。只见一枚硕大的炮弹精准无比地落在了改装坦克之上，土地因为炮弹爆炸的原因，四周尘土飞扬。报告，假人除了极其微小的身体位移之外，没有出现任何的问题，周身受力程度基本为0。按照常理来说，这一炮下去，就算是新型坦克自身也会直接陷入瘫痪状态，内部的驾驶员以及士兵也会身受重伤。矛与盾龙国现在的技术只能舍弃盾，没想到这辆坦克居然完全弥补了这一点的缺失。继续连开3炮看看。黄老强压心中的激动，沉声继续道：“新型坦克驾驶员也是按照黄老的意思，继续朝着改装坦克的方向连开3炮，可结果和刚才几乎没有什么多大的差距。假人这一次身上倒是出现了一些受力指数，但那程度简直比足浴中心最漂亮的技师力度还轻。好好好！”黄老心中大喜，连喊了3声好。恩佐，你去操控试试，这坦克的武器装备能不能使用？就用咱们的新型坦克当靶子。黄老此言顿时让周围的军官大惊，这新型坦克的造价可不是一般的高，万一真的打坏了，那好几亿的资金可就没了呀。恩佐的动作很快，把改装坦克中的假人转移到了新型坦克之中。回到驾驶室后，尽管已经不是第一次进入这坦克，眼前的画面还是让恩佐神情一愣，犹豫了大半天都不知道应该怎么操作。忙活了半天的恩佐整个人都有些焦头烂额。疏忽间，一阵空灵机械的女声传来：“武器系统已激活，请选择使用何种武器。”眼前偌大的虚拟屏幕上顿时出现了大大小小10多种武器选择，等离子炮、小型油裂变子弹、覆盖范围燃烧弹，一个个离谱的武器名称，看得恩佐目瞪口呆。这些东西不是只存在于科幻小说之中吗？思量再三后，恩佐选择了一个大概杀伤力最低的武器穿甲弹。多么朴
实无华的名字。穿甲弹已启动，空灵的女声再度传来。下一刻，改装坦克前端的装甲机械折叠收缩，2个拳头粗细的炮弹缓缓推了出来，2颗炮弹爆射而出，和恩佐刚才选定的位置基本上没有任何的差别。砰一声巨响，新型坦克整个当场爆炸，原本坦克矗立的位置只剩下了一个深度约莫1米、直径10米的大坑，周围的地面上散落着不少已经漆黑的金属块，边缘位置甚至已经出现了融化的迹象。饶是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的黄老和吴老，整个人也已经完全傻眼了，这威力未免也太大了。所有的设备都在第一时间被摧毁，根本就没有任何的数据。不过可以肯定的是，在那一瞬间，坦克舱内的温度起码也在400度以上。坦克舱内的恩佐此刻已经完全瘫倒在了驾驶位上。刚才穿甲弹发射命中新型坦克的全过程，恩佐可是看了个清清楚楚，那画面带来的震撼性实在是太强了。如此强大的威力，居然还只是这坦克上装配的最为普通的武器，他实在难以想象其他的几样如果使用了会是一种什么样的场景。等他颤颤巍巍爬出坦克的时候，二老那边已经沸腾了。黄老满是赞许的拍了拍恩佐的肩膀，清了清嗓子解释道：“这坦克不是恩佐全权负责翻新的吗？你是怎么做到的？”恩佐只感觉这辈子第一次那么紧张。报告，其实我只是负责找人修，当时他要什么材料我就去弄什么，其他的我一概都不是很清楚。黄老有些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恩佐，你确定你没搞错？恩佐把事情的经过全都给讲了一遍。原本极度兴奋的二老此刻脸上也浮现了思量的神色，似乎是在考虑这件事的真实性。这样吧，恩佐，你去好好调查一下，只要这些都是他研究出来，直接以龙国大院士的待遇邀请他加入国防部队。恩佐都有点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黄老，您确定吗？当然。话间，黄老还专门拿出了纸笔，手写了一张特许的通行令。当恩佐到达修车铺的时候，你开口调侃道：“顺利交差了吧？新是准备来请我吃饭的。”恩佐此刻已经按捺不住情绪，直接握住了你的手。你抽出手，倒退好几步，跟恩佐保持着距离，摘下墨镜，满脸狐疑的不断打量着。恩佐，我只修车卖艺不卖身。眼见你似乎误会了自己的想法，恩佐也是连忙开口解释：“你看看这是啥？”恩佐从口袋里取出了黄老手写的那张通行令，看着面前这张已经变得有些皱皱巴巴的纸条，你疑惑道：“这次写的倒是不错，但是也太潦草了。”佐开口问道：“我就长话短说了，那坦克你到底是怎么翻新出来的呀？上面怎么多了那么多稀奇古怪的玩意？”你白了恩佐一眼，就正常做的呗。你小子该不会是怀疑我偷工减料吧？闻及此言，恩佐也有些着急了，不是偷工减料，那上面的武器还有铸造的技术，根本就不是现在的人类科技能够完成的。你小子该不会是什么其他国家偷偷培养出来的天才间谍吧？恩佐喝了口水，试探性的问了一句：“什么间谍？这玩意不是有手就行，不是你小子在这扯淡。这玩意龙国现在的科技水平，就算再有几10年都做不出来。谁跟你扯淡？东西都做出来了，你爱信不信？”你站起身便准备回铺子。我跟你说，要是这玩意真的是你自己研究出来的，那你可真的立了大功了。黄老说要封你当龙国大院士，在听到这句话后，你顿在了原地。龙国大院士那种东西不是只会存在于小说之中吗？此刻你摇了摇头，你可以回去了，我不会去的。我这辈子只要跟诗诗一起就好了。诗诗是我在这个世界的妻子，她陪我走过了那段最苦的日子，甚至为了和我在一起，她不惜和自己的父母闹掰，拿出了全部身家供我开这个修理厂。你也不是第一天认识我，应该知道我的性格。恩佐忍不住长叹一口气，作为你的好死党，他清楚这句话的重量。那我回去跟黄老好好商量一下。送走恩佐后，你也准备关店回家了。就在这一刻，门外突然传来了2声鸣笛音，一辆通体哑光黑的奔驰车上下来了一个染着5颜6色头发的年轻人。老板，你这里能不能给我升级一下轮胎，顺带把马力也给调一下？你掀开引擎盖看了一眼，没问题。你打算把马力调到多少？马力越高越好，我明天就得下赛道，只要能让我夺冠，钱绝对不是问题。年轻人直接从包里拿出了5沓现金，我身上的现金就这么多了，就先当定金吧。没问题，你确定是要越快越好吗？当然，不过要是一点效果都没有的话，你知道后果。年轻人留下车钥匙后，便回到马路上打车离开了。你把奔驰开进店铺之中，便开始准备升级计划。不过面前的这辆车倒让你有了一个新的想法，自己平日里上下班骑着共享单车倒没有什么问题，不过诗诗可不一样，自己手头现在也有些积蓄，不如先给诗诗买一辆奔驰车的升级计划并不困难。你完成之后，顺便给这车还加了个氮氢加速的功能。这么一来，那小子要是还不能夺冠，那就是真的水平和技术层面的问题。做完这一切，你关上店门，骑着共享单车朝着家的方向而去。回到家，餐桌上已经摆满了6道色香味俱全的菜肴。这是谁的老婆呀？怎么能做出来这么香的饭菜？白诗诗听后有些害羞地拍了一下你的胸口。谁是你老婆？你直接伸手搂住了白诗诗的柳腰，还在白诗诗的俏脸之上吧唧一口。相较于你，恩佐这边的情况可不是一般的惨，他才刚回到军区，就直接被自己的父亲给拦了下来。黄老安排你的任务怎么样了？面对老爹的询问，恩佐支支吾吾大半天才开口道：“他不愿意来。”什么？恩佐父亲的音量都忍不住跟着提高了好几度，在他的眼里，怎么可能会有人能够拒绝这样的待遇？行了，爹，我先去黄老那边复命。赶忙一溜烟朝着黄老的办公室而去。此刻的黄老刚泡上一杯平日里珍藏的好茶，他准备好好庆祝一下。办公室的大门突然被人推开，恩佐整个人气喘吁吁地站在门口。黄老出了点意外，他不愿意。黄老整个人惊得茶杯直接摔在了地上。你确定你把我们开的条件跟他说了？说了，全都说了。我那朋友，他对功名利禄这些东西一点兴趣都没有。恩佐抹了一把额角的汗珠，不愧是我看上的新时代青年，不光有才华，还能视功名利禄为粪土。眼见黄老完全没有任何生气的样子，恩佐心中也松了口气。恩佐，你跟着朋友熟悉，不管是用什么样的办法协商，只要在法律允许的情况下，无论如何都要与他达成合作，就算是偶尔过来指点也可以接受。之前我开出的那些条件依旧有效。恩佐没反应过来，连忙小鸡啄米翻点头。第二天你才刚来到店铺门口，便看到那青年已经在等着了。老板，你怎么那么晚才来啊？我都等了好几个小时了。青年回去之后，整晚都在担心你这个店铺的技术会不会不够，几乎都没怎么睡着觉。今天更是天蒙蒙亮就接赶过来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。正好你试试车吧。沿着公路开了一圈后，新年整个人都傻眼了，这推背感、加速效率还有马力，真的是自己之前那辆车怎么有一种开火箭的感觉？回到修车铺后，青年直接从手提包内又取出了5万块递给，看着面前这无比厚实的钞票，你只接过了其中的一半，小升级而已，用不了那么多，这是你应得的，我下次还会介绍朋友过来。青年直接把钱往柜台上一放，一溜
溜烟回到了车内，准备发动引擎离开。他已经迫不及待想要去赛道之上大杀四方了。方向盘下面安了个按钮，不到万不得已的时候，千万别按。你近乎是用吼一般的声音提醒他。青年没有说话，直接比了一个 OK 的手势。你伸手把柜台上的现金都给收了起来，直接关上店门，去给诗诗卖了一辆奔驰 C260。从 4S 店出来后，你看着银行卡内仅剩的7、8万块钱，心中的斗志在这一刻更甚3分。接下来差的就是房子，等一切准备就绪，也有底气跟白诗诗求婚。你驱车回到了店铺，隔着大老远就隐约看见一个大黑耗子正蹲在自己店门口，看起来猥琐程度直接拉满了。恩佐察觉到面前一辆奔驰 C260驶来，听到开门声后，恩佐头都没抬，便是一句：“今天老板还没来，你来早了。”恩佐这优越无比的语气差点没让你当场笑出来。你小子到处乱造谣是吧？谁跟你说老板没来呢？听见这熟悉的声音，恩佐也是赶忙站了起来。行了，有什么屁赶紧放。罗大哥，我这边出了件大事，你可一定得帮我呀！36计苦肉计发动，恩佐直接跌倒在地，伸手抱住了你的大腿，赶紧说。你拿起一旁的扳手，看样子已经准备杀猪。我昨天据理力争跟黄老好好商量一下，你到时候不用加入研究所，只要偶尔指点一下报效祖国就行了，不会影响到你的生活。这一次你并没有如同之前一般直接拒绝，按照恩佐的话来看，这应该已经是国家能够做出的最大让步。而且如果只是顺手改装或是升级一些东西，你也不是不能接受，这我倒也不是不能答应。只不过呢，以后我研究出来的东西最好在外观上能够进行公开演示。原本已经放松心情的恩佐此刻不禁有些犯了难，这个要求黄老那边还真不一定会答应，毕竟那辆坦克现在都已经被秘密运作，当天在场的士兵官员也全部签订了保密协议。不过眼下你能够松口也算是好事一件，具体的情况大不了自己多跑趟，帮双方慢慢协商呗。那我先回去跟黄老汇报一下。恩佐急急忙忙的驱车回去。与此同时，城郊的一处跑车赛道之中，染发青年正坐在奔驰车上屏息凝神，等待着开始指令。他刚才来的时候可是没被其他的参赛选手嘲讽，这比赛本就是为了他们这些追求刺激的富二代准备的。其他的参赛选手所用车辆基本上是一个比一个奢华，兰博基尼大牛、迈凯伦 P1、科尼赛格，相较之下，青年的奔驰算得上是其中最为寒酸的一辆，无论是价格还是性能，几乎都差了一大截。此刻的他心中有后悔，车库里又不是没有豪车，干嘛脑子一抽开这个出来？但也有不甘，他就不信以他的技术不能打烂这些人的脸。随着前方的指示灯变为红色，青年一个弹射起步冲出，奔驰在这一刻好似化身黑色闪光，根本没有给任何人反应的机会。不远处的围观群众也傻眼了，这玩意是奔驰，马力起码得有1000匹以上了。其他的几位选手在短暂的惊讶后，也是连忙踩死油门跟了上去。在他们的心中，不过只是觉得奔驰偷鸡而已，对比赛结果根本不会起到任何的作用。这比赛的赛程总共大约在50公里左右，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一个非常离谱的现象好似警钟一般敲打在众人心口。半天时间过去，他们连奔驰的车尾灯都没有看见，难不成是半路上翻车了？他们不相信一辆奔驰能够甩开那么远的距离。然而殊不知，此刻的青年已经来到了最后的直道，只要驶过这10公里，那么冠军就是他的。青年疏忽间想起当时你跟他说的最后一句话，现在虽然不是什么紧要关头，但内心的好奇让他忍不住想要试一试这按钮到底有什么作用。犹豫片刻，青年直接按下了方向盘下方的按钮，瞬间奔驰的排气管居然喷出阵阵火舌，整辆车的速度顿时达到了新的高度。青年整个人都傻了。如果说之前试车的时候那种感觉是让人肾上腺素分泌的爽快，那现在就是对极限速度的恐惧。好在你并没有把这蛋清加速的时间设置过长，总共也就只有5秒钟而已。所谓5秒真男人，应对这种比赛应该没有什么问题。在冲过终点之后，奔驰的车速也渐渐降下来。青年下车之后，因为腿软的缘故，整个人直接瘫倒在地。要不是他极力控制情绪，只怕是现在裤子都要湿了。之前对他百般嘲讽的那些选手，如今也是一个个表情如同吃了苍蝇，根本就没有半分留下来的想法，直接驱车离开了赛场。恩佐回到黄老这边后，直接说明了情况，表示我已经答应了，但是却提了一个条件。黄老不禁仰天大笑，不错，看来我龙国兴旺在即。你说吧，什么条件？只要不触犯法律都没有问题。恩佐接下来的这句话直接让黄老的笑声戛然而止。他说，所有他参与研发的武器或者装备都必须公开展览。可谁知道，二老经过一番深思熟虑之后，居然齐齐同意了这个要求。以后的世界毕竟是年轻人主导了，或许他这么做也有他的用意。只要机密技术不泄露出来，展览倒也没有什么问题。恩佐此刻已经完全说不出话，嘴巴张得老大，近乎能够直接塞进一个拳头。自己的好兄弟也太牛逼了吧，居然后让二老一次又一次的修改体系。眼见恩佐大半天都没有任何的反应，吴老上前拍了拍恩佐的肩膀上，你去跟他说吧，我们同意了，具体你和他的任职仪式等到时候再进行。在吴老的催促之下，恩佐都不知道自己是怎么离开军区的，直到回到自己的车上，这才渐渐回过神来。他颤颤巍巍拿出了手机，直接给你拨了个电话。干啥？罗兄，任务完美完成，以后你就是龙国大院士了。你看看今天晚上要不要出来庆祝一下？全场的消费都由我来买单，兄弟当大院士自己提干。这双喜临门，恩佐怎么说也得摆几桌，路边的狗都拉过来吃一桌，日后再一把，我今晚还得陪诗诗。说罢也不管恩佐作何反应，直接伸手点击了挂断。最近正好是梅雨季节，驱车朝着白诗诗的公司而去。得亏你来得早，还没有到下班高峰期，否则到时候估计至少也得堵上2个小时。到家之后，你直接把车钥匙递给了对方，以后你就开车上下班吧。不过要注意，另一边之前参加比赛的那位青年，今晚更是直接大胆宴席，想要好好庆祝一下今日夺冠。饭桌之上有人忍不住开口问道：林哥，你那奔驰我记得以前不是慢的跟蜗牛一样吗？怎么现在那么快？几杯酒下肚，青年也有些上头，拍着胸脯说道：你们要是也想改车，我明天也带你们去那家店。大家齐齐点头表示同意。此刻正跟白诗诗甜甜蜜蜜的你并不知道，明天将会有一笔超级大生意等着你。第二天早上，你照例在白诗诗的脸颊上亲了一口后，悠哉悠哉的等着自行车朝着车库的方向而去。然而没多久，你脸上的笑容就僵住。你的车库位置并不算好，甚至可以说有那么一点点偏。可现在店铺门前的马路上停满了各种各样的豪车，就连最次的一辆也是100万级别。等你来到店门口的时候，只见昨天的那位5颜6色头发的青年正倚靠在一辆法拉利上。眼见你来了，青年也是连忙迎了上来。老板，多亏你昨天帮我改装，我后来直接一骑绝尘。青年几乎用尽了毕生的所有词汇，添油加醋的把昨天的情况给描述了一遍。你连忙打
打断道：“说重点是这样的，我这些兄弟听说我是在你这改装的，今天一个个都吵着也要来，我也算是给你介绍了个大生意了。”听到这句话后，你整个人忍不住倒吸了一口凉气。这么多车，自己今天不通宵加班，怎么可能弄得完？察觉到你的表情有些不太对劲，青年当即便意识到了什么。老板，你放心，我已经跟他们商量好了，价格方面不是问题。昨天给我升级的配置，你卖30万他们都能接受。此言一出，你原本一片愁容的表情顿时一转，颇有几分川剧变脸的既视感。这都是哪的话？你们先跟我登记一下要升级什么方面吧。不过我先说好，你们这次来的人比较多，很多配件我这可能都没有现成的，我最多只能承诺在1个礼拜的时间内依次完成。整整2个小时之后，你才把信息全部登记完毕，足足17辆车。这些富二代完全就不在意定金尾款什么的，全部都是一次性把钱给结清了。看着面前已经堆成小山的现金，以及银行卡里增长了好几位的数字，你隐隐感觉这一切都好像做梦一般。这一下子就赚了200多万，这么多钱就算是市区的大平层首付都够。幸福来的也太突然了吧！中午时分，你顺手点了一个外卖，约莫半个小时后，你隐约听到了门外的一阵脚步声。外卖放旁边的桌子上就行，你现在正忙着更换车辆，一时间还真没空亲自去拿。不是，你小子抢银行去了？哪来的那么多豪车？恩佐站在店铺门口，目瞪口呆地看着里面的一切。你懂什么？这些人都是慕名而来的。你擦了擦手上的污渍，继续问道：“你怎么又来了？军区平时那么闲吗？果然还是瞒不住你。你看看这玩意能不能办？昨天黄老特意跟我说的。”恩佐顺手直接把那份文件给递了上去，看着扉页上的几个大字，你也有些发愣。南风41，这玩意跟我一个修车的有啥关系？南风41洲际导弹可是现在龙国杀伤力最大、威慑力最强的武器，几乎能够实现覆盖全球范围的核打击。国家难不成是想要让自己研究这个？不是，你先看看里面的内容啊，肯定不可能让你研究导弹，主要是想看看你能不能改装一款运载发射导弹的装甲车。跟佐在一旁赶紧解释，你的脸色并没有因为这解释出现丝毫的变化。这种洲际导弹根本就不是装甲车能运载的好不好？一般情况下必须得是专门的运载车才行，放在装甲车上，万一出现什么意外爆炸，那不是纯纯的厕所里打灯笼，找死！得了吧，这玩意我干不了。罗大哥，小弟我未来的仕途就压在你身上呀，你放心，经费这方面绝对不是问题，到时候也绝对会按照你的用意展出。恩佐果断选择了抱住你的大腿。行了行了，我答应你，不过这玩意得等我先把手头上的事情忙完了再说，至少得2-3个礼拜之后才有可能看见成果。没问题，多谢罗大爷，你以后就是我过命的好兄弟，以后我儿子出生就让他跟你姓。恩佐整个人喜出望外，恨不得当场跟你断绝兄弟关系，直接认你当干爹。此刻你拿出纸笔，将需要的材料全都写了下来，然后对恩佐说道：“这些材料你最好尽快给我运过来，不然耽误了工期可跟我没关系。”接过这张纸条后，恩佐整个人吓了一跳。相较于上次翻新坦克，这一次纸条上的很多材料他都是闻所未闻，唯一一个听说过的还是23种金属元素铸造的合金。这玩意整个龙国也不过只有几吨而已，你一开口就直接要了1吨的量，这些东西也不知道黄老那边能不能同意。注意到恩佐半天没有动静，你也忍不住笑了。要是实在不行，这玩意你们就直接放下，也省得我这里浪费时间。恩佐此刻也没法拍着胸脯保证，只能硬着头皮道：“你先别着急，我回去找黄老他们请示一下看看。”送走恩佐之后，你点的外卖正好也到，随便扒了几口便继续投身到了工作之中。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突然感觉有人拍了拍你的肩膀，扭头望去，只见白诗诗正笑颜如花地看着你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接我老公下班，有人辛辛苦苦攒钱给我买车，我总不能看着他骑共享单车吧？白诗诗的话带着些许的小俏皮。我把东西整理一下，咱们就回家。你站起身子来到柜台后，拿出一个布包递给了白诗诗。这是啥呀？怎么那么沉？白诗诗掂了掂背包，感受到了这有些不太正常的重量。你打开看看，你的这句话再加上现在的笑容，颇有几分引诱良家少女犯错的感觉。白诗诗拉开背包拉链，视线瞬间被满满的红色占据。你哪来那么多钱啊？剧烈的惊吓让白诗诗的脸色都有些僵硬了，眼见玩笑开大了，你赶忙上前伸手轻轻抚摸着白诗诗的后背说道：“我不是跟你说我昨天接了个大单子吗？改装车辆的效果不错，今天人家给我介绍了不少顾客，这些都是改装费。”为了证明自己的解释，你还专门把白诗给拉到了店铺外面，指了指不远处临时搭建的停车场。看见那么多的豪车，白诗诗也不由得松了口气，吓死我了，我还以为你做了什么不理智的事情，这不是给你准备惊喜吗？这个礼拜我应该能把这些车全部都弄好，到时候咱们就去看看准备在哪里买房子吧。我已经等不及想要把你给娶回家。你揉了揉白诗诗的脸颊，迫不及待地凑上去吧唧了一口。白诗诗对于婚礼这件事也是无比的憧憬，当即便抬手拥住了你。走之前，你把5辆已经改装升级好的跑车给开了出来，将钥匙放在了前轮的轮胎上，通知青年那边找车主过来开走。这几个富二代原本还打算出去吃喝玩乐，在收到你的消息后，也是打消了这个念头，急急忙忙朝着车库这边的方向而来。一天改装5辆车，5辆车的要求可都不简单。上车之后，几人左右研究了一下，驾驶室内几乎没有任何的变化。我当初也是这么觉得，你们要不发动车辆试试？青年在一旁开口提醒道。当时他试驾的时候，那感觉真的是人在前面飞，魂在后面追也行。正好这条路咱们刚才来的时候都是直道，到下一个十字路口应该是10公里左右吧？咱们要不要试试谁先到？顿时得到了在场所有人的肯定。青年的另外一辆车还没有改好，这次也没有开奔驰前来，索性直接自告奋勇到终点位置去当裁判。伴随着开始命令的发出，5辆车皆是如同离弦之箭一般窜出，速度同样都是快得无比离谱，你根本就无法一眼分辨出究竟孰强孰弱。得亏路上没有什么车辆，否则一旦撞击那绝对得完蛋。原本争先恐后当着第一的几人，现在都把注意力放在了享受所驾驶的野兽身上。随着车速逐渐降低，青年也驱车跟了上去。怎么样，哥说的没错吧？这店铺的水平不是一般的高。试驾的几人下车之后，已经连语言功能都有些紊乱，心中强烈的兴奋感近乎是他们这辈子体验过最爽的。我终于知道林哥为什么能夺冠了，这换作是我也行。下次这种比赛记得叫上我。他们这些喜好刺激的富二代已经开始幻想日后一骑绝尘的画面。另一边准备睡觉的你，手机屏幕突然弹出了一条消息，是恩佐发来的，万事俱备。短短的4个字不由得让你叹了口气。第二天一大清早，你跨上共享单车，朝着修车铺的